台南地检侦办台南市议会正副议长涉贿选案，先前向法院声押台南市议员李文俊未获批准，经补强证据提起抗告成功，台南地院近日开庭裁定羁押禁见，成为全案被羁押第六人。自2023年1月3日检警调发动搜索以来，迄今有前民进党中执委郭在清、李文俊的友人黄怡平、南市区与会理事长林世杰、台南市议员黄立昭、圆山企业总裁杨志强、李文俊等六人先后被羁押禁见。台南地院新闻稿指出，李文俊虽否认有违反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犯嫌，但检察官羁押申请书所主张事实有证物可佐证，且涉案相关人众多，虽多已到案，但均否认犯行，所述避重就轻，彼此间供述也有歧义。台南地院指出，李文俊与其他共犯手机等证物虽已由检察官扣案，并有共犯已羁押，但扣案物未来所查之内容有待检察官调查，且需与被告或共犯间相互对质理清，不能因部分证据已扣案及部分共犯已羁押就认定无串供或灭证可能性，应予羁押禁见。南检侦办台南市议会正副议长涉嫌贿选案，搜索议长邱丽丽、副议长林志展及李文俊、张世贤、李正国、黄立昭四名市议员住处或服务处及相关涉案人郭在清、黄怡平、林世杰、杨志强、李正国的妻子高姓女子等人住处。当天林世杰未到案，其余涉案人经检察官询问后，预支正副议长及市议员等人交保新台币10万至50万元不等金额，并向台南地院申请羁押郭在清、杨志强。南院四日晚间裁定郭在清羁押禁见，杨志强请回。针对杨志强涉案部分，南检补全证据后向法院提起抗告，当天再次传唤李正国夫妻及黄怡平等三人，检察官询问后认为黄女所述避重就轻，当庭逮捕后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获准。南检就杨志强涉案部分所提抗告，台湾高等法院台南分院7日撤销原裁定，发回台南地院审理，台南地院9日裁定羁押禁见。林世杰则于6日上午由律师陪同到案，检察官当天下午再传唤李文俊、黄立昭到案说明，三人讯后都遭声押。台南地院7日深夜裁定林世杰羁押禁见，8日再裁定黄立昭羁押禁见，李文俊请回。南检随后针对李文俊部分提起抗告，台南高分院11日裁定撤销原裁定，发回台南地院。台南地院近日开庭后裁定李文俊羁押禁见。之前台南市正副议长选举选情峰回路转，原被猜测可能跑票的民进党郑国辉6票最后含泪归队，民进党在惊呼声中第一轮投票就顺利拿下正副议长。扭转的主要关键是国民党三个人决心跑票，外传民进党拿副议长一职跟国民党李文俊谈条件，如果能挖走选票还有其他好处。选举过程中李文俊确实率张世贤、李正国跑票，之前相关人等只有李正国出面，他表示被民进党欺骗感到扼腕，因为道义跟信任而选择跑票，也跟大家致歉。议会人员说邱丽丽一票由李文俊议员投出，这一声惊呼背后含义很深，代表国民党参选副议长的李文俊票投邱丽丽，还带着党内的张世贤、李正国共跑3票，这一跑确定邱丽丽有过半实力，郑国会的6票才会说含泪投给自家人。议会人员说邱丽丽1票，国民党三人跑票其实早有脉络可循，选前一天国民党的假动三人就缺席，选举一早的就职典礼三人神隐，直到10点才直接现身议事厅参加宣誓。台南市议员蔡玉辉说他目的就是要分裂国民党，让郭姓良不当选，就这样而已。同党议员开炮，炮轰李文俊早跟民进党密谋，企图分裂国民党。他认为有4点促成这次跑票，首先是市长出来牵线。台南市议员蔡玉辉说，我认为是市长用行政资源利益交换，
再来民进党用副议长职位利诱，交换他带人跑票，金钱澳元承诺若投给谁有多少钱，恐吓威胁介入，明的暗的黑金黑道交叉运用，让你不敢不投。台南市议员蔡玉辉说，最重要的是金是黑在后面，恐吓的力量最严重。邱丽丽顺利当选议长后，民进党团紧急召开党团会议，讨论要不要支持李文俊当副议长。无奈多数民进党员不认同，最终不让民国配成真，李文俊也变得里外不是人。一早议员李正国的服务处电话被打爆，他现身回应，表示被民进党欺骗感到扼腕。台南市议员李正国说，被民进党所欺骗，我也感到非常扼腕，我甚至是因为所谓的道义，因为所谓的信任，我选择了跑票。另外两人李文俊及张世贤都没有出现。邱丽丽则说，三个支持他的蓝营议员被开除党籍后，会邀他们进入民进党团。台南市议长邱丽丽说，我会邀请他们是否来加入党团运作。对于拿副议长位置交换的传言，民进党相关人都否认。选举案引起的争议问题，双方有没有对价关系，检方也分案调查。在台南市部分，国民党李正国、李文俊及张世贤在议长投票时跑票，将选票投给民进党邱丽丽，让邱丽丽击败从民进党推出的郭姓良，成功当选。而原本被国民党提名为副议长候选人的李文俊自己也落选。国民党台南市党部通过开除李正国、李文俊和张世贤三人的党籍。对此，李正国昨已发声明表示，称自己被民进党欺骗才会跑票，而李文俊则说自己之前就已声明退党了，被开除也没什么好说的。不过李文俊也受访提到，认为是国民党故意要弄他。针对谢龙介指称南市国民党市议员议长投票投给自己1000万，不要给郭姓良，投给邱丽丽2000万说法，张世贤服务处驳斥是抹黑胡说八道。张世贤否认外，近日重申欢迎检调机关彻查清楚。对于未来政治动向，他重申绝对不会加入民进党，以后就是自由人，走自己的路。被提名副议长的李文俊说，党团原本给他自己决定要和邱丽丽或是无党籍的郭姓良合作，但党中央后来却突然要求要无国配，而他和郭姓良几乎没什么互动，最后才干脆改变立场投票邱丽丽。他也驳斥外界质疑他黑金买票的传言。此外， UDN 报道指出，选前传出林静旺向其他议员下跪，求大家支持郭姓良想要的副议长人选，让李文俊听了忍不住痛批，一切根本都是林静旺和谢龙介在操作，把大家当棋子在玩，还敢这样讲。对于本次议员跑票的情况，国民党团向选民鞠躬道歉。对于李文俊的说法，林静旺说，不要做错了事情再讲那些有的没的。谢龙介也表示，这些人背弃选民的支持，未来支持者也会用选票制裁他。同时他也质疑党纪处分太轻，未来难以服众。之前有特定 PTT 账号发文爆料台南正副议长选举有涉黑金，内容犀利，引起许多网友注意，其中影射邱丽丽，传闻他对此不满，到警二分局中正派出所诉说此事。但这件事被国民党议员蔡淑慧拿出来在议会质询，有议长参选人对警察大声咆哮，要求前警长方宇宁保存当天的监视画面证据，并以妨害公务送办。由于蔡淑慧的质询，该案引起方仰宁重视，要求警二分局要依法依程序详查邱丽丽提出妨害名誉一案，但是警方在农历年前没有进展。邱丽丽在选上议长后，再到警二分局侦查队拜会警方，同时关心案件进度。警方有些不好意思，因为当时正在年节大扫除，但邱丽丽非常客气，向警方表示说没关系，因为她也爱干净。根据媒体报道，台邦建设盖的月世界大楼，住户包含邱丽丽以及涉贪遭收押的南市府经发局长陈凯琳。邱丽丽传闻有两户月世界高楼层景观宅，而台邦建设又出现在议长贿选案起诉证据中，
台南市的地产资本疑似与地方政治形成共生关系。报道指出，台南的房地产市场今年涨幅居六都之冠，中央与地方权力做多，从台积电三奈米制程落脚南科，到中研院、工研院、国研院等机构陆续设置南部分院，新市区看西农场、仁德区港前农场都陆续开发为工业区，即便是沿海不利耕种的余温地，这几年都迎来了太阳光电开发，台南全境进入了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开发状态。最后在这里祝愿李文俊今后越来越好。